我妈住院期间，我家小油的菜蜂窝生长，打算首当其冲，想早点变成好吃的糖蒜。这好几天没回家，这园子里边农作物已经长这么多了，看看多茂密。那这柿子都跑叉子了，这打吧吧。家人们也不用担心了，我都已经痊愈了，好利索了。完了，今天我给这园子收拾收拾，这柿子、茄子、黄瓜、豆角子，糖蒜到现在还没腌呢，儿子。那咱今天把糖蒜腌了吧？糖蒜腌的，是不是啊？呐，咱人都腌了，我看。你咋没先拔出来，等着我妈回来腌呢？那你不得等着腌吗？你看我拔出来搁那也不行啊，那玩意儿。我看你给罐子都刷了，你要腌那个腌的。我想腌了。这老头不真正，再等2天回来得给蒜整点腌。你瞅这2天这大柿子长多了，是贼不偷吗？这个？这不是儿子，这是大黄柿子。妈，这个种的是啥叶子呀？这咋这么大呢？这是甜菜，也是直接蘸酱吃吗？这不蘸酱吃孩子。等2天天都好，给这叶子劈下来，搁水焯了，晾干了，冬天蘸酱吃。完了那疙瘩妈还能给你做那个汤稀。咱把这蒜都拔下，咱腌糖蒜了。那大脑瓜大不大？好像是紫皮蒜。妈，这怎么没都拔了呢？还留一个苗芽啊？这个留一个苗芽留吃冬蒜呢，冬天人省得买了。你说咱这蒜头咋这么大呢，儿子？那土好呗，有劲儿。还像紫皮蒜，看紫脖的。这一头蒜扒成这样就可以了啊。挺干净的。对，里边俩就剩一层皮儿，一破开就吃了蒜瓣儿。这蒜味挺辣呀，妈，这都闻着了。妈，你还闻着辣呢？你瞅，待会儿扒完了，把这手指盖，这里头都可辣了，都得辣半宿黑呢，疼。太辣了，你都得给它翻了，要不这瓣儿一时腌不透。用那凉水给它好好洗，完了以后给它捞出来，这盐给它撒上。撒完了再给它扒上。咱现在在那个盆里边把这个蒜给它洗干净了，然后撇到这个盆里边。妈，撇到这盆里边是不是就给它泡上了？对，搁水给它泡一下，去那个辣味儿哈。还得搁盐撒一下。清着点儿。咱给它用半斤盐杀一下水吧。杀水呗。这样式的话，防止腌糖蒜的时候它坏，是不是？对呀，你给它水杀出去，然后再给它洗干净、碰干了，捞好汁往里放就可以了。大人，你看这蒜已经杀好了。瞅着挺好。那妈捞点汁给它腌上得了。哎呀，真脆了。不咸吗？被盐泡的。不咸，刚好吃。咱现在开始熬糖蒜的汁儿了。第一步先倒酱油。这汁儿已经熬开了。这味儿挺香。你看这色儿也好啊。咱们现在加醋啊。刚才咱没加的吗？你刚才一加，你水一烧一开，这个就蒸化了，好了，这样式的才有味儿。你爸给这罐子刷的还挺干净的呢。那也得搁半宿给它消下去。消毒更保险一点。对，这搁酒里头转着啊。让它往里头放啊。这个就叫装蒜。对。腌糖蒜的第一步往里头腌，看咱家大蒜头多大。咱们把这熬好的汁儿给它倒到糖蒜里。倒吧，不知道少不少这汁儿。那是少一会儿，我们再熬点。